重庆万州公交醉驾事件。刚过去不久 ,11 月3日下午，大连一辆710路公交车驶抵中山广场附近时，车上一女子的举动引来全车乘客不满，因一元钱干扰公交司机开车事情发生在11月3日下午3点多钟。当时这辆710路公交车正驶往出事方向，目击者称当时女乘客是在人民路车站上车的，女子年龄在50岁左右，上车刷卡时多花了一元钱。女子提出她想向正在上车的其他乘客收取一元钱，这样就把多花的钱补回来了。不过此举却遭到了公交司机的拒绝。女子堵在驾驶位旁，司机师傅说根据规定乘客是不能向其他乘客收钱的。目击者称当时公交车已经驶离站台，而女子则堵在驾驶位旁不停地数落司机，此举对公交司机造成了一定的干扰。后来司机师傅也忍不住喊了几句，还告诉他往后门方向走，别挡着其他乘客。女孩挺身而出拍肩膀劝阻，眼瞅着公交车驶入了中山广场站台，此处车流密集，路况复杂，此时女乘客仍没有罢手的意思，公交车正转弯呢，她还在那干扰司机开车，无论怎样也不能拿全车人的安全当儿戏呀。目击者称车上其他乘客纷纷对女子的行为表达了不满，有人劝她说别在那说了，影响司机开车，多打点事儿呀。也有人说如果多花了钱肯定有渠道解决，可不能影响公共安全啊。反一年轻女孩上前拍她肩膀阻止，现场视频显示一名年轻女孩站了出来，拍了拍女乘客的肩膀并把她拉到一旁，你能不能好好的，重庆那辆公交车是怎么掉江里的。女子则辩解称我也没说什么啊。目击者称当时车上乘客对女孩的行为是怀着赞许态度的，先且不论那名女乘客是否能听见她说的话，光就这份担当和勇气就让人佩服了。目击者说随后这名女乘客又与劝阻她的其他乘客发生了争执，最终公交司机平稳地把车开到了终点，未发生意外。女孩获赞拍得好，事情经网络传播引来了不少网友的关注，网友纷纷表示女孩这一掌拍得好，而目似甜甜，一个娇弱的女孩身体里也可以迸发出震撼人心的能量，必须为她点赞，不要等到真正出了事再追悔莫及，心里想着当时怎么没去阻止她，发现苗头就要立即消除隐患，这一掌拍得好。而山间的风呀，重庆万州公交醉驾事件驾训实在是太惨痛了，值得每个人惊醒，建议加强力把对影响公众安全的行为予以严厉打击。而我爱你大九九，这件事折射出随着社会的发展，人们对安全防范意识的提升，而这一切都是用教训换来的，希望每个人在做出每一个选择时要提前思考自己应当承担的责任，不能过于自私，这世上也没有后悔药。脸上大脸猫，乘客在刷卡时有时会操作失误，多刷一两下，建议公交方面能提供一个渠道方便乘客追回多花的费用弥补损失。